有健身的习惯，然后这次金局长呢特别做了去有氧，因为我觉得有氧加上健身雕塑比较快。然后其实我觉得最重要是设计师老师林慧小姐非常了解我的体型，所以她帮我设计完全适合我的身形来完美的呈现这次的造型。对手们都真的超级强，然后大家都已经是歌后，所以这其实蛮开心能够跟他们并列一起入围，觉得今天还蛮享受今天的盛会的。没有啊，因为我怕本来穿红色会跟红毯融为一体，所以今天呢特地挑了黑白色系来穿搭这样子。今天本来要带阿嬷就是我的幸运，但今天阿嬷受伤，所以今天阿嬷就说她在电视机前帮我提起这样。说我到现在还没有想得奖感言，我太紧张，而且觉得就是能够参与已经是我的荣幸了，所以我觉得就是随机反应，如果真的有就是有那个荣幸得奖的话，上去就是到我心里面讲了然后讲出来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何浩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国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郭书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一杰。一直觉得处女座跟水瓶座应该蛮不合的。真的吗？对对对，可是我看什么看？快停啊！快啊！